球场管理员密码是4321，我们按4321 OK， 然后长按住 OK 键不松手，灯这里闪了，再按一下 OK， 然后再按44 OK， 那就已经模式改成功了。比如说我是第一个会员，那我来用我就用 OK 6565，把柜子打开，打开之后放了东西我就把柜子关上了，那我等下走我再用6565 OK 把柜子打开就行了。下一个会员比如说他想用4456 OK， 把柜子打开存了东西进去之后，那么等下我走了之后我再来取东西，那我就再用4546 OK 把柜子打开就可以了。